在第一时间的一个落位，哎，是的，这个烟落下来的一瞬间，正好是被刘一手应该是看到了，两个烟钱给了，这里直接选择一波提速近点，康康一个人摸到了一个石门的位置，被对方打掉，那这样的话，主角斗上来就折损掉的情况下 ，EDG 可能要把自己的进攻的节奏放慢一点，对，但 FunPlus 的本领已经是从 C 点压出来了。C 区没有进攻方的选手，这个信息已经是被 FunPlus 所消化掉。哎，那他们的所有的防守人员已经来到了 B 点和 B 点附近啊。A 点其实还留了一个拿信息的。那现在的情况就是，目前浩东的位置很神秘，他即将会跟对方的 Berlin 遭遇到这个后点位的对枪，很关键。看一下，浩东这里把对方打掉，那这样的话人数再次掰平。嗯，有意识，但是爆能器离得会有点远。C 区虽然门户大开，但 FunPlus 他们现在依然是选择了我把 C 点完全放了，因为现在回去的话很有可能会被对方断，是的，这是一个非常有风险的举动。但与此同时的话，可以看到浩东在缓慢的向 C 点集结，而队友的话也没有去动，两边的话都在一个相对来说比较默认的位置。EDG 是想给对方一个假信息，我把你 C 点前压的人打掉，我可能会转 C， 但其实他们是按兵不动。哦，这个地方感觉想从石门进到 B 点跟浩东做一个 B 区的协同，而与此同时奥特曼在这个位置直接接掉两个人，已经拿下三杀，奥特曼已经有所预警，第三个人也只能强行从 AB 连接来赶路，但是直接是被对方收掉了。现在防守方 FunPlus 是二打一，但是要点爆能器，浩东没办法，时间太紧张了。那这样的情况下，看一下 EDG 的动作，还是从石门的位置对 B 区发起了一波进攻，而刘一手在点内能接住吗？并没有，球就直接带走了他。对手多人的枪线所迷惑了，第一时间选择困难症，阿瑶回来，爆能器已部署，海宝丢出来，但是直接被浩东用标配手枪给撕掉了。而且这个地方的话，奥特曼想把这把枪守住，但现在只有二打四的一个残局，虽然对方的血量不占优势，但都是独立的枪线，他得等魁首，他得等 TZH。他这个位置相对来说要保守一点，但是他直接从烟里出来了，个人能力先打一个拉枪线，那没顶住残局。唐哲浩手里一把数位的位置，但是对方的两个人其实在一个高低有落差的地方，球就一把带走了。这分 EDG 又是面，是的，非常非常刁钻的一个位置。刘一手也不太敢第一时间进入到点内，但是 有赵云散的一瞬间 ，TZH 跟对方完成了一个一换一，刘一手补枪也是收掉了康康。这边刘一手的话再打一个人，爆能器放下来，但是进攻方只有两个人，再拉出来的阿阳带走了球球，那最后仅剩一个 A 大的 Smoky， 这个爆能器不太好守啊，最后阿阳手起刀落带走 Smoky， 范布拉斯再掰回一分，而且这一分刘一手，我们赛前关注的选手情绪又回来了。浩东熟悉的味道，熟悉的手感，是的，这一分浩东还能扯掉对方的明狙吗？又浩东又完成了，今天的浩东四狙是真厉害啊！想来补枪的 TZH 也有点接不住，是的，那这样的话 B 点又是一波门户大开， EDG 顺利的进入到包点的里面，阿阳也被球球处理掉，这一下 EDG 瞬间的起势了，这个回合感觉 FunPlus 又只能保枪。这一下浩东强行一个大身位拉烟，从掩体后拉出来的这一下，这一枪真的是太快了。而且浩东对对方明狙位置的预判也是非常到位，即便是奥特曼已经意识到碎石区的夹角可能会出来人，那看一下这一分要怎么去处理呢？ Berlin 应该是加假枪然后就去保，因为这个人数差距确实太大了，并且我们要注意现在浩东的位置，他已经是在准备去断对手的爆枪路线了。看有没有人上当，哎呀，球球想去追，但是被 Berlin 给接住，康康也在绕，是的，但远距离 Berlin 还在架，黄图的泼水还是有非常大的一个随机弹道的效果的，技能，然后去试探一下对方人的位置，叶林直接笼罩 C 区来了，过来找到柏林的位置，柏林已经被标定了，但柏林先打掉对方的 Smoky， 而且这边宇宙分裂给过来之后，帮助柏林做了一波掩护，柏林在点内完成了一波双杀，再往里走，康康从烟里面出来，被刘一手给架住了，那这样的话仅剩中路的球球，残局大师的球球能否完成这一波残局，但是爆能器并不在他身上，这个难度系数属实太高了，点位已经是被 FunPlus 架死了，关键爆能器就在防守方的脸上，球球想去操作的话只能期待一手他的对方失误了，我觉得只能是期待这个，如果架枪架得好，补枪补得快的话很难打，先加一个，就先打一个，但是暗面的球球已经是莎莎招出来，确定位置，看一下要不要上下双拉，这是一个三拉呀，好警觉的，然后再来一个三架，太绝望了，但是能踢出来一个好像
阿仰的位置稍微靠左了一些，关键球球这个掩体是能被穿的。哇，大拉出来没有太多机会到位，而且与此同时的话，柏林已经拉到了近点的位置， ETG 好像没有反应过来。那这边的话，柏林先打一个，两边的话打了一波二换一 Smoky， 这把英雄枪立功了。再想来回来的时候， FunPlus 已经是丢失了点上的一些控制位置，闪身枪阿阳非常精准的先命中了康康，全面封锁布置下来，而且没有人能 counter， 被绑了。浩东这边没有太多逃跑的机会，这个嗨宝配合阿勇的枪械带走了浩东。三打二，但是这个爆能器 CY 能看，正面留一手，利用自己的枪法配合阿勇收割了对手。一开始直接进来，但是这个超杀直接咬到了两个人，打出来想找，但是有保镖，康康先被点掉，两边都打了个一换一。这边奥丁。Berlin 近点位没有打过，那这样的话 ADG 是有人数上的优势，而且被绑的伙伴已经是挣脱开来。爆能器是一个安全点位的爆能器，没有人绕后， TZH 离得稍微有点远，留一手没有办法，只能换掉一个人，那这样的话二打三的残局。不过这个爆能器的位置 ADG 需要在包点里面去死守，看一下 Autumn 可以提速的，他有大的，但是他选择了用枪，闪电弹球给过来，拉出来打一个，知道死角位有人，队友也到了，还有高速通道，其实有烟，但是交叉的火力 EDG 处理的非常好。TZH 要拆一打一，先打掉对方第一个人，但是这是一个安全点位的爆能器。哇！不过浩东依然可以寻求一个非常刁钻的角度打掉对手，人比较少，只能是先把点拱手相让。C 点的近点位 ，Berlin 要撞上对方的两个人，这个位置又是一个关键的断后点位。Berlin 还在进入自己的星界形态，这边没有人能发现他一个侧身。Berlin 只打掉了一个，但现在绕后的这个角度 ，EDG 应该是不会再走了。是的，开旋转门，也有人在架。这个时候 Autumn 想跟自己的队友前压找对方家里的人，但是没有达到特别好的效果。唐哲浩这边打掉了 Smoky， 而爆能器的位置其实可以传言去打的。有人出来要找浩东，露了一个背身给到对手，在那边的话，球球两枪头部命中带走对手。球球用这一波残局，FunPlus 也不甘示弱，把 CY 的能量球先控下来。那现在双方形成了一个对峙的局面，旋转门开启，而且中路的前顶 EDG 选择了打对方的弱侧，再看到了断后的人。TZH 这个位置有机会跟对方去纠缠一下，但是被 EDG 瞬间所化解，这是一个二打二的残局。不过对方已经是控制了 C 区点内。对 EDG 来说，这个残局其实已经非常的完美了。爆能器的位置下在了一个很深的地方，他们知道 EDG 的两名队员就在外面。这 Autumn 现在这个压的位置 ，FunPlus 这直接把残局的二 v 二完、直接拆开了，两个人的方向其实离得很远。玩焰火主动求稳，下半场第三回合啊，玩焰火装载起来，康康是扛着火箭去找人。但是包点里面有一个 Berlin， 对方是没有发现他的。Berlin 这个位置非常神秘，三十五滴血，一个侧身先打掉，康康直接去找，知道对手是一个残血，所以直接切出自己的标配手枪。因为长枪分其实对于 FunPlus 来讲经济会非常的难受。来了，康康直接一波前压，但是奥特曼先顶掉了一个人，两边做了一波激情的人数置换。二换二的情况下，两边的血线目前仅存的三个人里面还是比较健康的。这样的一个人数互换对 EDG 来说是有点小亏，因为他们是带终极技能的，有一个康康。哇，浩东今天好像碎石区附近的对枪就没输过，基本上只有一波是被吃控制被抓了，其他不管是面对狙还是步枪几乎都赢了。这里应该是浩东的必须的枪线夹击。Nobody 去看过点，如果有人的话 Smoky 再从点后去补，这是一个非常经典的战术。但是先地区比较强势的一个防守站位，鬼眼有信息的获取，而且甚至还有夜灵交技能了，青云扑上，感觉这一分的话 EDG 是很舍得下成本的。那这样的话皮蛋应该是过来下包了，有一个独立的，省了一个独立的枪线，阿阳先打掉一个，但是 Smoky 也是还以颜色，切了短炮来到近点。时间包点的烟已经是散掉了，但是 B 区门口是有一颗黑障，暗眼直接硬推，短炮钻烟直接找人，一发短炮被接，但是第二个短炮你怎么去处理？是在拉扯。看一下这个位置，明狙被撕掉了，禁烟的一瞬间，而且怎么着，Berlin被黑的情况下打掉了浩东，但是 Smoky 也是把对方的一个人打掉。Smoky 不能死啊，他有大的，但是他这个位置有点走不掉 ，EDG 被对手 A、B 两个点的来回拉扯。搞得有一点点没有方向，但是现在 B 区安装了爆能器之后，这个枪线的夹击 EDG 是必须要打的。那现在的问题就是这个宇宙分裂要不要交，还是说要进攻过去？
但对方的焦点已经架过来了，阿阳再次头部命中带走对手，那最后的残局给到了球球手上。嗯，这个暂停方布拉斯其实叫的真的是非常的有意思，他叫完之后立刻拉扯这种感觉就出来了。是的， AB 两个点位，最后只剩一个球球，两个人是在石门区。没有办法，直接拿到三杀。嗯，那刚刚我们但是因为对手的人太多了，方布拉斯是完成了一个一换一，但诺巴迪就在架烟，直接跟对方进行混烟，玩烟火，直接扎到了对方的腹地，宝能器掉在了 A 大附近。哎，宇宙分裂给下来，康康这把，哎，但是这个宇宙分裂有点尴尬，好像有点摸不到这个爆能器吧？赶快封个烟。哎，可以，应该是可以摸到。我全跳直接来抓。Berlin 这波，跳皮哥差点把自己跳出去。哇，康康这个预判的位置，非常非常的近。TH 在断，浩东，哦，暗射有反馈，这就是黑风这个英雄的作用。唐哲浩打掉了一个，还可以，但是回复没了。这波的话，开石门直接往 C 点去转，还有三个人。康康来得很快，他是惊喜翻腾赶过来的。但是康康漏了脚步过来，被留一手直接摘掉了。Smoky 打掉一个，自己跳到死点位，留一手心知肚明。小姐炮台先部署下来，但这个点位你没有办法直接造成穿射的击杀。是的，再压对方的重生点，留一手倒了。那最后还是由 Smoky 带走了对手。恭喜 EDG 在一个上半场5-7落后的情况下，他们的呼喊声带给场上的队员们。但这个独木的隔绝视野导致现在进攻方有点尴尬，当心眼睛，但是第一时间的话没有造成击杀。哎，我们来注意一下本林的位置，他绕了一个究极大后。嗯，但是康康好像是听到了。是的，他在断。康康这名选手对中路的控制依然是很稳定，那这样一个绕后的位置是被贵宾现行发现了。TZH 也是被名牌三个角度枪线的支架，应该是没给太多机会的。哇，这并不是支架，他直接这个是想等着补枪，打掉一个再来双拉，层次感。三个人要面临对方奇乐助手的点位，这分想进到包点里面，对方拉出来找到一个 timing。方布拉斯中路压得非常的果断，并且是取得了一些收益。阿阳这边是被 Smoky 打掉，那这样的话人数来到了一个2-3。EDG 可以先去进行转移，爆能器已经携带起来，绕后马上就到 Berlin 的这个位置，有点转不动了，因为中路的康康是被打掉的情况下，现在只能硬打 A 区了。但对方的话一个交叉的枪线，第一时间 Berlin 马上绕到了正面，只需要拖延一下。 Autumn 很懂，给了一个火冒三丈，绕后到 Berlin 打掉一个，但这个包还是让 EDG 安装完毕了。他听到了对方爆能器的位置，也知道球球就在这个死角，再给一个阵。哇，这个山崩地陷让球球陷入到了绝望之中。那方 plus 也是成功，不成功变成人的一个角度，他跟自己的队友形成了一个双架枪线，交叉枪线，浩东出来直接秒掉了对手。在这边的话，柏林也是完成了一波一换一。那这样防守方一个人数的劣势，康康又是打掉一人，三杀的康康。而且他这三个击杀含金量还是很高的，爆能器已经可以在安装了。留一手从中路来打回防，留一手很多的残局都是留一手为队伍掰回来的，位置已经是被锁定，先传射打掉一个，留一手91+7的血量。而对方这个站位目前两个人很集中， EDG 也是处于一个能快速补枪的位置。嗯，两个人现在就是铁定抱团，留一手绕一点的位置。哦呦，这一下阿阳刚闪身了一下，就进入到了一个残血的状态。好的，硬推。好的，这边的闪光型技能给的非常的到位，这边再活一分，再活一回，已经触发。嗯，那这样的话，近点位的对枪球球还在不断的 pick， 刘玉手想主动找机会，但是被球球和 nobody 打光了，阿阳也被打掉。哎呀，这一下 TZH 的绕后姗姗来迟，正面 smoke 给装在了自己的玩焰火，爆能器第一时间还没有安装，这里安全一点。这个玩焰火炸了一个比较远的位置，但 Berlin 哎，看到枪管了，但是人数还是进攻方的优势。这边恐惧吧，配合自己队友。那留一手在之前的这个群游是没有收没有拿到信息的，奥特曼已经是被浩东给穿掉了。是的，留一手的位置被鬼眼照到了，这就没办法了。阿阳也是被打掉，那这样的话在人数的置换上又是由 EDG 占据了先机，仅剩一个唐哲浩的残局。爆能器这个残局1-3难如登天啊。嗯，三条枪线三个路线都已经是被架住了。这就是经典的地图机制，有人在直架这个点位。奥特曼只有一把数位，
奥特姆有一发的机会，被球球直接一枪接掉，但是 nobody 也被唐哲浩打掉。唐哲浩这个角度也很尴尬。康康，这个烟散的一瞬间，刘一手是非常机警的抓到了对手的 timing。康康倒地之后，现在 FunPlus 是有一个人数优，而且手里有三个关键的终极技能。黑粉看一下，直接是离魂来到了爆点的内部，但是刘一手已经把球球打掉，他知道对手的幽影就在他的脸上。这个爆能现在不太好安。封一颗黑障，剩余三十，两方都是做出了一些烟雾性的技能遮蔽。但作为进攻方的 EDG， 他不安包的话，防守方 FunPlus 是没有压力的。21秒的时间，侧身位要拉出来。阿阳打掉了对手 ，Smoky 打掉两个人，有机会吗？没有，又一个侧身给到唐哲浩，人全都集中在 A 点附近的位置。他可能要听对方安装爆能器的声音。但是球球的位置很神秘，球球很有可能要打侧身的。正面在等，正面在等，金雷卷地轰出，把人都拉走，球球绕后。阿阳不知道球球的位置，球球马上就要到位了，有侧身位的机会，他正面。没有办法，阿阳前后的夹击，他被打掉了。刘一手人还在 A 点，但是自己的队友全都在 B 点倒了，这没有办法，又是给到了刘一手一个三打一。但是有点难。是的，从这个门口出去有一个幸运二选一，而且过点位康康也在支架，时间并不是很来得及。康康远点还是比较稳定。那中路是名牌，有一把名狙在支架，方普拉斯。哇，这一下选择打闪出的奥特姆直接被康康白着狙掉。哇，中路这个位置真的很难站稳脚跟啊，没办法走中了，方布拉斯只能走自己的重生点回点。现在包括从中路这个门口路过都要非常小心，只能从自己家里面走。那这样的话，这个回防路线其实非常远的。正面直接笼罩，刘一手现在是一个点内名牌，他现在还在担心对方中路的一个枪线，是的，没有办法，只能架正面了。单向岩给的很及时，但他只换掉一个，这并不解渴。是的。那这样 EDG 来到了爆点的内部，而且在 A 小的位置，球球也在找机会，看到对方的头皮，交叉枪线，兄弟救一下，康康来了，我来了，康康表示这一分我帮你架住，但是球球说我自己可以完成这个任务。TDA 是打了非常的不错，先闪身一颗收掉了 Smoky， 但是这个一打三的残局得操作。剑影骗一下对方的位置，但是有两个人在架到他这个点，已经看到了他的斗篷。那这样的话，然后再摘一个，时间可能会有点紧张，唐哲浩只能大脚步走了。他先给一个黑障，拉出来，对方两个人双拉，没有给到唐哲浩操作的机会。那这一个回合 EDG 关键的中门对局，主要是看正面刘一手一个人顶对方多条枪线太难了。是的，这个点位其实是有点被对方夹死的感觉。刘一手手里有全面封锁的，但是并没有角度给他去展开这个全面封锁。刘一手的位置，但是阿阳过来救驾。两个人，但刘一手被打掉了。看一下阿阳在这个过道的位置，有一个烟射的缝隙，可以架。拼了点，浩东在中路有一个抓 timing 的机会，看到了，直接是绕到对手，康康也在正面，而且有狙掉一个，没机会啊 ！EDG 这个层次感，绕后和正面正在同，可能后面还是，来了，这个位置现在闪身一颗金牌猎头有所收益，但也只完成了一个一换一。这个战位，他能拖多久吧？他们在取得了地图上的优势之后，可以架设一些过点。Autom 先收掉对手一个人，但是球球的补枪随后就到。正面的话其实是拖住了，而且绕后的队员马上就要到了。Autom 再打一个，球球知道对方、有人绕后，留一手，第一时间被看到了。不过拿一个信息，赶快溜。这分的话，看一下 FunPlus 又有人在绕了，但是康康远距离金牌猎头先摘掉了一个。哇，这一发金牌猎头可能会改变场上的局势。FunPlus 要不要去稳中求胜呢？现在这个局面再进行转点的话，可能会有危险。就像现在这样子，再被抓台面，球球用自己的鬼魅收掉对手，两人都把你的补枪马上就到金牌猎头。这一下，哇，直接一波一换五。EDG 在自己的存钱分数边是一个比较不错的选择。球球比较担心左边，正面 Smoky 跟对方完成了一个一换一。这一下 EDG 是有点亏， FunPlus 能够去提升一下枪械吗？好像有点难。爆能器落在 B 区，但爆的 Berlin 被打掉了，而且爆能器是被 EDG 踩住了，场面来到了一波三打三。不过好在是对 FunPlus 来说，他们的枪械有机会去进行一波升级。现在浩东也可能要潜压了，主要是要先确定
FunPlus 的一个位置信息，而对于 FunPlus 来说，现在他们就是想骗对手出来拿信息，看能不能用人数强行去秒一个。哎，好，一个技巧性的投掷，火热手感打得很不错，枪线的交叉，球界的血量很低，这是 FunPlus 为数不多的机会，他们必须要抓到这样的一个微妙的感觉。是的，奥托把球球收掉之后，剪下长枪，那现在浩东只能是去架过点了。再火一回，直接开启，要进到爆点里面，先把爆能器放下来，这是个最稳的选择。没错，起部署，暗眼反推，这个再火一回被打回来，哇，隔点的烟雾，但是能穿。浩东现在的血量很尴尬。这个位置的确不太好去强拆爆能器，因为它有180度的方向是没有办法站的。最关键的是它被混一颗就倒了，而且有火热手感，那这样的话其实是没有机会去拆这个爆能器了。再低一下，没有办法，再给爆点一个火热手感。哦，但是浩东拆掉一个，哇，这个 timing。但关键是浩东没有办法续烟了，这是浩东非常尴尬要面对的一个情况，只能是敞着打。留一手也不急，拖一下时间，时间可能会比较紧张。是的，已经不够了，应该差0.64秒、嗯。大的位置进到 B 点的话，这个回车势必会给他带来很大的阻力。嗯、但是 FunPlus 选择最直接的，来到了 A 区的位置，再回一回。哇，这个暗眼其实就把 Autom 的终极技能换下来了。是的，很赚。再强行混吗？哦，好像是刚刚是露了半个手臂出来。是的，哦，这边 Smoky 已经打掉两个人，而且烟里面的进攻方队员感觉不太好出来。Smoky 玩夜火，装填完毕，再次带走对方的唐哲浩。那最后的话，没有办法，这波霸王硬上攻是被对方转点。EDG 这个 B 区的防守落位真的很有意思 ，Nobody 是处在了一个我随时能退的角度，而球球在点内其实就有点像勾引的这种感觉。哦，惊雷卷地直接给来到一波 B 区的夹击，但是康康先把单绕的留一手打掉了，这个巨人余波给过来之后，球球没有地方站。奥特姆凭借着自己站位上的一个取得先机，先收掉了对手一人，康康想去支援的时候被阿阳给断掉。现在 B 区的爆能器已经是安装 ，EDG 这个回防难度系数会非常的高。闪电爆破锁定了 Smoky 的位置，但是两个一 v 一这边先打赢了一个，反推一个夜灵给过去，我也笼罩你，你也笼罩我，两个夜灵交出来，但是并没有打出实质性的收益，反而 Nobody 想强行混烟，被对方架住。FunPlus 这一分中加 B 打得非常的立体，并且是在残局取得了人数上的优势。等一下，等一下 ，Smoky 打掉两个 ，Smoky 一波三杀，他杀死了比赛，最后还是凭借着 Smoky 的个人能力发挥。这一下 EDG 有点不讲道理了。是的，没有想到在最后一个分数上 Smoky 在一敌三的情况下完成了一个超快速的一打三。